巴西日前重磅宣布与中国直接本币结算，这被外媒形容是对美元的最新一次奇袭。这并非去美元化的孤立，近期全球多国纷纷行动，掀起一场去美元化浪潮。就连美国重要的印太战略伙伴印度也宣布要和马来西亚用印度卢比进行贸易结算，也向去美元化迈出了重要一步。4月1号，印度外交部发表声明称，印度和马来西亚已同意用印度卢比进行贸易结算。印度外交部表示，除了现有其他货币结算模式外，印度和马来西亚之间的贸易现在可以用印度卢比进行结算。印度媒体称，这一决定是印度向去美元化迈出的具有决定性意义的一步，同时此举也是为了保护印度贸易不受俄乌冲突的影响。作为美国重要的印太战略伙伴，印度此举无疑是对美元在全球霸权地位的一次釜底抽薪。此外，3月28号，东盟各国财长和央行行长正式会议在印度尼西亚开幕。会议的首要议题是讨论如何减少金融交易对美元、欧元、日元和英镑的依赖，转向以当地货币结算。截至2022年末，亚洲经济体签署的处于存续期的本币互换协议达到26份，其中中国与亚洲经济体签署的本币互换协议规模达到1.97万亿元人民币。很多国家现在贸易，我不换成美元再去买东西，而且我们是直接用货币来兑换，就是脱离了美元的这个架构。那当然，这种状况现在发展的突然一下子速度变得很快啊！美元印的钞票太多，它的那个货币的币值啊，它没有办法控制。同时再加上美国现在恶性通膨，经济又变得坏了，所以说整个这个世界开始走向一个新的局面了。而在这个新的金融环境里面，美元扮演的角色可能就很小了。去美元化的趋势让人民币的作用日益凸显。欧佩克第二大产油国伊拉克2月23号宣布，计划用人民币支付私营部门从中国进口的商品。1个多月后，巴西政府表示，巴西与中国达成了一项协议，未来可采取本币进行贸易，不再一定使用美元作为中间货币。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毛宁3月30号称，中国和巴西今年初签署了在巴西建立人民币清算安排的合作备忘录。巴西人民币清算安排的建立，有利于中国与巴西两国企业和金融机构使用人民币进行跨境交易，促进双边的贸易投资便利化。巴西是拉美最大经济体。中国海关统计，2022年中巴双边贸易额为1.181万亿元人民币。据巴方统计，截至2022年，巴中贸易额连续5年突破1000亿美元。中国连续14年成为巴西最大贸易伙伴。除了巴西外，中国和俄罗斯、巴基斯坦等其他国家也有类似的协议。巴西寻求强势美元的替代，一方面是出于稳定币值的考虑，而更深层次的则是出于维护其经济和金融自主权。尽管2022年初至今，巴西雷尔对美元的累计贬值幅度有限，在新兴市场中还算具有韧性。但巴西将大量外汇储备花在了进口贸易上，其外储规模降幅达到了294亿美元。事实上，南美地区寻求去美元化的意愿由来已久，可谓苦美元霸权久矣。中国外交部在今年发布的《美国霸权及其危险》中称，美元霸权是世界经济不稳定和不确定性的主要来源。在使用美元作为中间货币的情况下，中巴双方需要支付额外的汇率费用和银行手续费，而且还要承担汇率波动带来的风险。通过直接使用人民币和雷亚尔进行贸易，双方可以避免这些成本和风险，提高贸易的效率和稳定性。人民币支付在欧洲也取得进展。法国道达尔能源公司与中海油公司3月28号完成一笔液化天然气交易，这是中国首单以人民币结算的进口液化天然气采购交易。德国商报称，法国成为第一个签署以人民币支付而非美元或欧元贸易协议的欧洲国家。欧洲时报称，目前已有30多个国家正逐渐在贸易结算或投资中转向使用人民币。目前呢，人民币虽然是使用国际上开始比较广泛一点，可是占的比重非常非常的小，还没有，就是说在国际上来讲啊，
它跟美元大概全世界中央银行外汇存底大概60%左右都是美元嘛，那人民币不到5%嘛，所以说在这种背景之下啊，这个人民币还需要努力了。据不完全统计，目前已有60多国以各种方式采取去美元化措施。有分析指出，去美元化既是因为相关国家对美国信用的质疑和对美元霸权的不满，也有自身避险的成分。在交易安全方面，很多国家看到欧美的银行危机，使用美元存在着一定不安全因素。同时，在俄乌冲突背景下，美国将美元武器化，暴力将俄罗斯逐出 SWIFT 系统，借此来打击俄罗斯经济。这一行为无疑给全球所有国家都敲响了警钟。过去啊，这个很多设计出来的这种以美元为主的这个架构啊，都在慢慢的就是破灭掉了。以这种方式，美元继续走下去的话，它走不远。而且说句实话，美国的经济、美国的国力都在衰退了。美国想维持过去那种霸主地位啊，也不是那么容易的。我们看到的是一个趋势，而且这个趋势嘛，好像已经很难阻止了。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最近一些国家做出了一些去美元化的行动，您认为这背后的原因是什么？首先，我想提醒大家注意的是，当前正在推动去美元化行动的，主要是在非西方国家当中，或者说的更准确一些，主要发生在跟美国意识形态与价值观念不同，甚至是存在冲突的国家当中。自从第2次世界大战以来，这些国家对美元的态度可谓是又爱又恨。爱的原因是，放眼全球范围内，相比较起来，美元仍然是相对稳定、相对有保障的货币，所以他们纷纷将美元作为储备货币。恨的原因是，大家都知道，自从美元成为世界货币之后，美国就开始利用美元的周期性变化，不断地冲击各国的金融体系。当美联储实施宽松政策时，会让美元流向其他国家，造成虚假繁荣和泡沫。当美国开始紧缩货币时，美元回流又会导致一些国家出现流动性危机，甚至会导致社会和政治危机。然而即使如此，他们仍然下不了去美元的决心。那么是什么原因让他们的态度发生了急剧转变呢？我认为是俄乌冲突。在冲突发生之后，美国将美元武器化发挥到了极致，联手盟友一道冻结了俄罗斯高达3000多亿美元的资产。这个做法无疑就在其他国家产生了寒蝉效应。连俄罗斯这么强大的国家，美国都可以对其挥舞金融大棒，那万一哪一天轮到了自己，该怎么办？于是在这些国家，去美元化就从心动变成了行动。那么面对美元霸权，作为全球第2大经济体的中国，又可以怎样维护自身利益呢？其实在全球范围内，中国是最早认识到美元霸权的危险，并率先倡导与推动去美元化的国家。但实事求是来讲，起初的效果并不理想，只是最近一段时间才看到了明显的起色。这背后的原因主要有3个。第一个是，虽然中俄之间有大量的能源贸易，但前些年俄罗斯对中国去美元化的努力并没有给予积极的配合，相当一部分中俄能源贸易仍然是用美元在结算。然而在俄乌冲突发生之后，美国对俄罗斯挥舞金融大棒，彻底把俄罗斯给打醒了。俄罗斯终于成为了支持中国去美元化最为积极的国家。第二，这是因为美国在中东影响力的弱化，尤其是美国长期以来对伊朗实施石油和金融制裁，以及美国与沙特关系的恶化，使得这些中东国家也转而支持用人民币来实行石油贸易结算。第三，这是因为中国在国际贸易中具备了强大的买家优势，全球范围内不少国家都求着中国购买其油气资源、矿产资源以及农产品，中国自然可以提出用人民币来实行结算的要求。那您认为这股去美元化趋势最终会走向哪里？我认为，由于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美元的国际储备货币地位已经存在了70多年。即使美元在全球货币储备中的比例已经从1999年的72%降到了2022年的59%，
但其仍然是当仁不让的全球第一大储备货币。再加上当前去美元化的主要是一些非西方国家，西方国家并没有跟上。在这种情况下，要在短时间内彻底去美元化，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不过，美元在全球储备货币中的地位逐渐弱化，却是一个难以逆转的大趋势。不仅如此，为了摆脱对美国和欧洲主导的 SWIFT 结算系统的过度依赖，包括中国、俄罗斯等国家还在推出自己的跨境结算系统。同时，我还认为，就算是美元的霸权地位被弱化了，也不意味着在中短期内会有哪个国家的货币能够取代美元的地位，成为新的国际储备货币，因为各国都将努力推动本国货币的国际化，这将导致全球出现一个多极化的世界货币体系。好的，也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